专人的冲突伫台中大道的厂房呢，去年底发生火灾，造成9个人死亡，8人受伤。台中地检署经过1年的时间来调查，今仔日终结啊，对专人还有2间包厢，甚至是14个人，依照过失致死和职安法来进行起诉。 去年12月发生大火的全联仓储厂区，案发后市府勒令停工，并且重罚。目前呢，仍在配合调查当中，尚未复工。 这个重大公安事件是拢总造成9死8伤。满1周年进前，台中地检署11侦查终结，针对专联公司、承担厂商互益营造公司、台湾新联公司和14个主管、工程人员、包商照刑法过失致死、职安法等罪嫌提起公诉。 认定被告全联、互益、新林公司及失信被告共17人，分别涉犯刑法过失致人于死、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等罪嫌，提起公诉。 检方表示，讲去年12月19，专联大道的生鲜二厂伫施工期间，3间公司明明知影地下1楼塔大量较会烧起来的 PS 棒，顶悬楼层的管道，佮有直通的空棚，却无依法来申请动火许可，设置防火毯，造成施工的火车，互 PS 棒点着了后炭甲真紧。内面台湾新联公司细拿的现场负责人和细单的监工责任真重大，侦查中先后否认缓刑和解扣杀责任，恶性重大烦恼态度歹，检察法院中当量刑。专联公司声明表示，全力配合司法调查，嘛要求承担商处理刷落来家属的权益。若经检调完成程序，依规可申请复工，向第三方公正专业机构进行包含了安全鉴定、改善方案等现场复查确认安全无虞后，时可复工。台中市督法局强调讲，目前工程同款是封锁保全证据，若是检方完成调查定数，业者申请复工，必须要提出安全鉴定和改善方案，经过第三方公证单位的鉴定，确认安全无问题才会准。专联是表示讲，会持续强化承担管理和公安流程，避免这种事件再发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